2022年6月10日是黄家驹的60岁冥诞，黄贯中晒出了和黄家驹的合照，并配文：“兄弟，又到今日了。时间流逝快得像丢失了一样，但在我心中的你却没有昨天过，还好吗？祝你生日快乐。”叶世荣也在零点发文祝黄家驹生日快乐，十分有心。据悉，黄家驹、黄贯中、叶世荣。